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乔林日志。今天乔林呢带大家来到一间 shopping mall。那这里面的 shopping center 有一间寿司店，它里面有子弹列车哦。对，它就是元气寿司，台湾叫元气寿司，日本叫 Enki Sushi。对，那我今天就带大家去。现在好多人哦，给大家看。后面就是元气寿司啦，它现在排队超多人的。那我跟朋友约大概中午的时间，对，那我们现在就过去排队吧。蛤蜊在里面，然后还有加一些葱末，它的味噌有一点甜甜的，对，不会到至于太咸。然后再来每次会点的是这个，它呢，这稻荷寿司。吃一口原味的看看，我每次超爱吃豆皮寿司的，不过这个上面没有黑芝麻，如果有黑芝麻的话，大概会更香，会提升它那个香气在里面。另外还有这个，
它的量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有影片上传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